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修这块美的变频空调的外机主板，故障是外机不工作，风扇、压缩机都不转，内机也不报任何故障代码。这个是它的版号 B09， 一匹空调用的。现在已经接上工装了，我们测试一下。在维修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遇到变频空调内机不显示任何故障代码，但我们可以用这个变频空调专用的检测仪来测试。很多不报代码的机器，用检测仪一下子就可以找出它的故障代码。现在已经将检测仪跟外机板连接上了，目前没有显示任何故障代码，我们开机测试一下。仿真压缩机已经开始工作了，说明机器运转没有问题，也没有报任何故障，可能它这个故障是时好时坏，可以再多测试几次试一下。重新断电之后再次连接上，我们再启动试一下。压缩机抖一下，立马停了。现在显示故障代码了 ，P1 电压保护。这个故障需要检查的电路有过零检测电路、交流电压检测电路、直流母线电压检测电路、PFC 保护电路。母线电压正常是直流300伏左右，这个显示的也是300伏左右，说明这个母线电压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这边电压显示异常，就可以直接确定是母线电压检测电路有问题。接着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主板，母线电压检测电路是通过这个上分压电阻，还有这边这个下分压电阻组成的。我们可以测量下分压电阻两端的电压，正常应该是直流3伏左右。这边有一个2903电压比较器，是 PFC 检测电路，正常应该是芯片一角输出 2.5 伏左右的高电平。接下来我们先测一下这两个电路的电压是否正常。测量的时候，一支表笔接电路的负极。我们先测这个母线直流电压是3伏左右，没有问题。再测一下 PFC 检测电路的电压比较器一角是否有 2.5 伏，测量也没有问题。这个比较器的一角输出端到单片机上，中间还串了一个100欧的电阻，我们还需要检查一下这个100欧电阻有没有问题，可以直接测量这个电阻的下端。如果也有 2.5 伏左右的电压，说明电阻就没有问题。再测一下这个100欧电阻的另外一端，也有 2.5 伏左右的电压，说明电阻没有损坏。接下来我们测一下 PFC 的保护电路，这个保护电路在这个散热片的下面，拆掉散热片之后，在下面就可以看到这两个芯片，右边标注尾号U1的双电压比较器就是 PFC 的保护电路。我们只需要测一下这个电压比较器一角还有七角两个输出端，正常应该是一角还有七角都输出5伏高电平。接下来我们用腕表测一下这两个引角的电压，先测一下 U1 比较器的一角电压，没有任何电压不正常。再测一下二角反向端，电压是 0.9 伏。接着再测一下它的三角同向端 0.6 伏，因为这是一个电压比较器啊，同向端低于反向端，所以输出就是低电平。正常应该是三角同向端的电压高于二角反向端的电压，输出就是高电平。测量第一组电压比较器输出电压不正常，第二组就不用测量了，因为第一组电压会提供给第二组。像这种故障一般是电压比较器周围的贴片电阻组织发生变化导致的，所以我们重点检查一下周围的电阻。经过对这个电压比较器周围电阻进行检查，发现这个 R46 1K 电阻有问题，还有这个 R47 1K 电阻也有问题。我们用腕表再录测量一下，正常的电阻我们再录测量，测量出来的阻值会小于或者等于它的标称阻值。测量这个电阻，阻值是 2.8K， 不正常。再测量另外一个 1K 电阻是 1.3K， 也不正常。现在把这两个 1K 电阻都更换掉了，我们再测一下。测量 R46， 现在阻值就是 0.9K， 小于 1K 了。再测一下 R47， 也是小于 1K， 只要测量的阻值小于或者等于它的标称阻值就是正常的。换了电阻之后，我们再接上电源测一下，比较器一角现在就有5伏高电平输出了。测量二角反向端 0.3 伏，三角同向端 0.5 伏，同向端大于反向端，那么输出的就是高电平。测量六角第二组比较器同向端是5伏，这个电压就是一角提供的。测量六角反向端是 3.2 伏，七角输出端也是5伏高电平，现在这个电压就正常了。这块变频板就修好了，用检测仪多次测试也不会报任何故障了。